小米是真会赚钱啊！就这个小玩意儿卖199，我感觉这里边啥都没有。雷总不会是把卖剩下的小米手环2次利用了吧？它叫 AI 空间交互传感器，很高大上的名字。外面看上去好像有几个 LED 灯，涛哥来拆开看一下。哇，这里边竟然是有摄像头的，摄像头的另一边是个天线，有4颗红外补光灯和一个工作指示灯的小板，里边就是它的主板了。散热设计非常好，主板上搭载了0.5 TOPS NPU 的珠海抑制 AI 处理器和一个512兆的国产存储，这让人有点意外啊！在主板下面竟然还有这么多东西，一个小米 WiFi 蓝牙模块，还有一个带光学镀膜的红外镜头，这199真值啊！竟然拆出来这么多东西。通过拆机发现，小米这个车内 AI 空间交互传感器是一个自带算力的红外镜头，它跟小米预期同时推出，但是也支持小米苏旗。目前可用的功能，我看也就只有手势控制音乐播放功能。我觉得它应该不只有这个功能，但我实在现在想不出它还能有什么玩法。有没有人知道这个 AI 空间交互传感器将来还能干什么？